其实台湾已经早就 take sides， 就是说我们以前讲说，哎，我们是亲美、和中、友日，现在看起来台湾第一个是两边看起来，美国也不让你选，不让你不选边站了。美国就是现在是红色供应链，灰红色供应链，所以美国就是将来这个什么四国高峰也开始慢慢想要说把越南、韩国、台湾给纳进去。你如果说企业或是我们可以。可以合作做一个 ETF 之类的，可以在美国投资，那用美国人的钱投资美国啊，如果用台湾的钱去投资美国就很辛苦。像这个台积电哈、联电这里有做 ADR， 什么 dualistic 就是双重挂牌或什么东西的，这个是台湾下一步。你看我有一次去伊朗讲学，然后讲学以后，后来不得了，我才知道说你要签证还要到美国。现在我们不是可以上网，就是可以申请 Visa 吗？现在就有去过伊朗的，有家住的不行，我还要到 AIT 去办，因为你知道任何涉及，而且我是讲学，有提供所有的证明，还是没办法。就是我去伊朗讲学一个礼拜，然后我告诉你我的终点费是什么，都把所有的证据说还不行，然后还要去 AIT 面试弄的。伊朗以前是很强的国家，你知道我们在1980年代我们念书的时候。我们台湾是美国的第二大留学生的来源，就第一大就是伊朗。伊朗在美国留学生多到不得了。美国伊朗以前巴勒维是亲美的政权，后来被推翻，变成神学士，整个开始紧缩。但是官方反美，军方反美，可是老百姓其实还是看美国，还是有很多美国海报看美国。过去在川普的时候，美中关系就非常的不好。那原本的预期是说，在拜登时期，大家都猜有可能会和缓。可是其实拜登是换一个方式，其实表面上看起来和气，可是手段其实更严厉，而且更打中核心的。那像他们不只是例如说在一些科技战上面，那现在有那个在就是在中概股在美国上市，好像也是面临到一些关卡。And the government wants to make 100% clear that whoever you are, whether you're Alibaba, Jack Ma, whether you're Didi, really whoever you are, you must be subservient to the needs of the state. And that's why it should be clear to everybody in the world that big Chinese companies are in effect, at least in part,Chinese state actors and should be treated as such. 中概股哈，这个为什么会下跌？是因为跟第一个美国有关系，跟中国大陆有关系了哈。第一个是美国那个时候在去年2020年12月的时候提了一个叫是外国公司就责法案还是什么之类的哈，就是说你外国公司在美国上市就必须要有一个，就必须要有公开你的资料数据跟这个一些审计的一些报告哈。那这里面呢，当然就是一些。就中国大陆就会很警惕，为什么？好，因为像滴滴出行本身就收集很多数据，它只可以靠数据起家的公司。好，那这些数据其实很多，而且滴滴出行又参加我大陆的一些基础建设、交通基础建设，很多数据这些东西如果都美国人都知道，那对大陆的一些政策的影响就很大，所以是很敏感的。所以大陆第一个是希望滴滴出行可以延缓上市。结果他还是照如期上市，结果大陆就开始针对他的这个什么，新客户的一些注册或是一些 APP 给他下架。China's Cyberspace Administration citing national data security concerns and suspended Didi from adding new users for its app. It also banned app stores from offering Didi for download. 所以股市大跌了24%还是什么之类的，所以这里面就是第一个是因为美国的一些就责法案，就是说你必须要，因为大陆那时候去美国上市，就很多是，可能财报没有那么实，像最近有前阵有一个什么咖啡，瑞幸咖啡啊什么之类的，啊，就是说他有做假账啊去上市啊，所以美国那个时候要求说你要公开资料，结果他们有一个跟大陆有一个条款是。我今天要对国外在国外上市，就我所以要公布资料，要得到大陆的这个监管机关的一些同意。那美国说，你是来收我的钱，你是弄我投资的钱，可是你的风险我投资人都不知道，
所以美国才定了这个条款，所以大陆就开始有点警惕，所以最近很多就是开始会比较紧张一点哈。那大陆本身呢，其实大陆最近的政策你也可以看得很清楚，大陆现在有几个行业是在监管的，从这个补习班，所以可能还是医疗的一些费用的收据，还有平台的垄断啊，然后还有这个房地产今年不能贷太多的一些高度的财务杠杆，所以大陆现在的几个原则就是，这我朋友在大陆说，他就说叫平台反垄断，这个金融医疗是强监管，好，然后呢，这个地产去金融，就是慢慢不要挂钩那么深，才不会造成金融的房地产泡沫。所以大陆本身这个对，因为这些平台其实本身是一个生产要素之一啦，像教育。你教育炒太贵，你阶级流动就出问题，医疗太贵，穷人就根本就等死。再来就是平台是大家都要的东西，你很多数据不是你公司的，你收集的数是国家的，是影响到国家利益的，所以他觉得说这些东西是生产要素，是要回到生产，不能随便炒作的。就像房地产，像台湾都资本主义国家都让房地产炒，像德国是不能随便炒房地产的，是要判刑的，有时候还判刑。所以这些生产要素事实上不要随便炒作，要回顾到它比较朴实的本质，它的内涵，提供这个公共服务的。所以大陆对这块其实最近规范的比较严，所以这里面也就是跟，所以美国的一些就责法条款跟大陆本身在做这些事情，因为只要这些平台这些金融比较不会炒作，然后经济就会比较稳定，就不会出乱子，这对国家经济安全是有帮助。所以在这两块情况下，其实让这个大陆其实本身它就在风头上，从这个蚂蚁金服，它从这个什么滴滴出行，就这一段啊，大陆本身对这个东西，所以大陆的对平台的做法就是大陆以前叫赛马理论，就让马先跑，哪一只跑得最快我才去规范它啊。所以早期的阿里巴巴什么淘宝网，这些都是这样子的，一些区块链都是这样做的啊，滴滴出行也是这样，都是这种什么这个平台共享机车、共享汽车什么之类，都是类似的做法。所以大陆现在就说到了，而且平台后面因为很多资金又涉及到派系，涉及到政治的，像比如说马云后面涉及到这个不同的一些啊的一些政治的一些纠葛，所以这里面当然有一些平台垄断，就是说平台最重要就是它是一个生产因素，要充裕的供应，而且不能随便炒作，让老百姓无疑好，这个会碰到碰到一些财务的困境，所以这两个因素让这个滴滴出行这些东西出现了一些波折，大概是这样子。I think if you've seen what's happened over the last couple of years, you've seen that regulators are tightening up on these companies, and it's time that people valuing these shares when you do an IPO certainly take that into account. 所以其实应该是说，中国大陆他们已经预见了未来可能有的一些风险嘛，所以他们现在就必须开始收紧了。是，但其实都有，因为最近大陆的房地产也是开始出现一些泡沫现象，然后最近哪一个城市开始，好像深圳还是什么房地产跌了两三成，然后最近有一个城市好像我不知道是武汉还是哪里，是它的这个开始要房票，买房子要房票，就是以前叫粮票，现在房票，就是说你要有这个票你才能去买房子，所以相当程度是在紧缩这个房地产的一些供应跟它的泡沫，因为房地产其实是会造成很大的民怨，因为就是有钱人，这为什么是贫富差距扩大，特别是财富差距扩大，因为有钱人借钱利率这么低，借钱方便去炒作房地产、炒股票赚很多钱，穷人其实每个月薪水比如说不到1000美金的还是很多，那这里面就是告诉你，就是说贫富差距扩大对整个政权、对这个小康社会是不利的。现在看起来就是美中他们在金融上想要脱钩，可是其实很难吧，因为美元还是一个是全世界流通的主要货币，那他们互相的就是经济活动渗透又这么深，其实大陆也有戒慎恐惧了，就说因为美中的贸易战，其实贸易战现在演变，现在其实在科技战阶段了，
那最后是不得已才是金融战或货币战啊。现在看起来比较像在科技战，为什么？因为这些像滴滴出行，这还是数据安全的问题。Even if the stock rebounds, American investors still have no insight into the company's financial strength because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blocks U.S. regulators from reviewing the books. 所以将来美中其实两大重点，一个是治安，一个是人安。治安就是你会收集数据的 AI、5G、手机。电动车这个、车子好、哦，还有什么一些智慧机械，这些都会收集数据的，可能会比较管制哈、哦。第二个是那个人安的人身安全的，比如说生计、疫苗、口罩、防护这些东西，都是跟人身的安全这种战略物资有关系的。所以现在看起来，这打的还是比较科技战。那真的到金融战的话，那就是最后的一个手段哈、哦，因为。那金融战就是，除非打就是，这个就是有点在落井下石。比如说经济很差的时候，你甚至用货币操作让你出了一些问题了。但现在大陆还算强哈、哦，大陆还是很强。所以大陆第一个是美国落打金融战，第一个是我今天就是美国这个美国很多的公债卖给谁哈、哦？大陆是最大的债权人嘛。那大陆也不敢偷偷卖很多公债，美国公债如果卖太多。你一下卖太多，我后面还更多。比如说，我有一兆，好，那我卖了1000亿，我后卖9000亿，多大跌，我后面9000亿受损。所以这就是恐怖的平衡了、啊。所以这里面就是说，其实还比较像在科技战的阶段，就是从资讯安全去角度去。美国其实这种大国博弈，科技，因为美国就算是这可能头一二十年，就是说就算是美国的 GDP 被中国大陆赶上以后。恐怕还是会继续纠葛，特别是在科技的部分，这个就是一个美国一定要 slow down 大陆在科技的进程。比如说最近华为，你看它华为整个营收，这个先进的晶片拿不到以后，它整个营收大幅的下降。And we're putting our allies and partners on notice about the massive security and privacy risks connected to letting Huawei construct their 5G networks inside of their countries. 因为打击的这种制裁的这种芯片缺货的情况。影响了我们的增长啊，在海外在疫情的情况下，我们仍然实现了我们全球的市场份额的第一。其实就是这个，就是说我至少不能马上牵制你，但是至少让你不会马上赶到我的进程，就是科技的一些进程都会有一些影响。所以美国最近又公布了十几家的一些贸易报复的什么实体清单，所以目的就是在 slow down 你的科技的进程。但是我觉得到金融战可能。还没有，因为美国现在也面临到一些很多问题，所以这个是变成就是说互相都会有一些影响。嗯，结果他们已经双方对战这么激烈了，结果还就是阿拉斯加会谈之后，现在又弄了一个天津会谈，而且感觉他们列出来要谈的项目很难有共识。这个我觉得都是没有共识，这就是很难哈，因为这边各说各话。王毅国务院兼外长对美方提出了。有效管控分歧，防止中美关系失控的三点基本要求，也是中方坚守的三条底线。第一，美国不得挑战、诋毁，甚至试图颠覆中国特色社会主义道路和制度。第二，美国不得试图阻挠，甚至打断中国的发展进程。第三，美国不得侵犯中国国家主权，更不得破坏中国领土完整。所以在这个红线之下，其实拜登是做什么？拜登跟川普不一样，川普是打是个人战，然后找议题打。那拜登是打群架，他就是接欧盟啊，接日本啊，这些什么澳洲这些什么叫 Quad 哈，这个四国高峰会什么之类的，好打群架。第二个是，它就是针对一些普世价值，自由、民主、人权、环保，他来打。所以他打的时候也算是理直气壮。反正我就是哎，对人权的东西，那大陆就对反击说，你不要干预我的主权的完整，像香港的一些问题，像西藏、新疆的问题。但拜登就说我这是普世价值。所以拜登的这个主轴就是拿自由、民主、人权跟环保，
啊，大陆就是从这个几个三个红线，不要去踩到我的红线，啊，本来各说各话，反正就是第一个是我这个出口转内销，这回去都对国人有交代，表示我还是很强硬的。那拜登其实是比较出人意料之外，就是感觉上比川普还更强硬，可能他模式也觉得其实是，不过这些模式都是以前在奥巴马时代的模式，可是后来发觉整个。经过时间的变迁，可能中国大陆变得比想象中强大太多了，他们可能有点警觉到这个东西，所以这个策略就是从这个贸易战开始走到科技战，好，开始走到一些相关的一些围堵的一些政策这样子。所以美中在这么算是一个比较越来越强硬的对垒下，那其实台湾有点为难。台湾现在就是台湾也没选择，现在其实台湾就是其实台湾已经早就 take sides。 我们台积电去美国建厂，去今天在评估去日本建厂，都是基于客户的需求。那美国是很多客户，那台积电有70%的生意在美国，而美国在未来有一个在美国制造的需求，特别是在基础建设和这个国家安全方面。就是说我们以前讲说，哎，我们是亲美和中有日，现在看起来台湾第一个是。两边看起来，美国也不让你选，不让你不选边站的。美国就是现在是红色供应链、灰红色供应链，所以美国就是将来这个什么四国高峰也开始慢慢想要说把越南、韩国、台湾给纳进去，所以等于是有点在因应中国大陆的一些崛起的一些做法。所以看起来整个趋势很明显。那台湾，其实台湾现在。其实政经能不能脱钩是最大的问题啦，就是说你红色供应链跟非红色供应链，那现在台湾厂商就很容易去出红线，比如说我卖给大陆，你很多美国技术，现在就是台湾上前阵子有几个卖晶片，卖到大陆厂商，结果转到军方去，他说有协议啦，但后来证实是没有，但是这些 IC 设计公司就无妄之灾，所以我觉得政府要帮助这些企业去这个。区隔怎么样去做一个，然后甚至有一些比如说法律的咨询，避免去出这个问题，或甚至呢，我们可以在批法、贸易及那个投资架构协议里面去跟美国谈这一块，因为红色跟灰色、红色供应链怎么去区隔？那现在美国就说，你看你这个说要切割红色供应链，结果你出口贸易数量这么多，但是厂商怎么反应呢？他说。我们也希望跟美国合作，但是美国的订单就很少。美国就说希望你覆盖非红色供应链，可是美国订单下得不够多，所以厂商是为求自保，是两边压把。政府可以 take sides， 可是民间不能 take sides， 因为我现在就是台湾台商回流，其实是很多程度是扩大台湾投资，但是并没有放弃大陆的市场，其实是这样子。所以就变成就是说。我们虽然说跟这个有点在那个美国在去中化，台湾也是这样子，但是台商基本上并没有放弃大陆市场跟生产，其实只是扩大在海外的布局跟回流的布局，是这样。我们也很难放弃那边的市场吧，因为我们很多零组件还是要销到那边。大陆才有办法做成一个成品、啊、是，所以就很难呐、啊。所以台湾因为这种这个我们是 B to B 的。不是 B to C 的，那 B to C 的也很困难，因为台湾要做 B to C 的是多困难哈。上次我碰到一个大厂，他说呢，有一个我部长看到一个大厂跑到匈牙利一个小乡下去设厂，他说：“哎、欸，我要去看一下，为什么这厂商会选择在匈牙利一个偏僻下去开了四个钟头车到那边去，才知道什么？”他说：“哦，原来 not surprised at all， 一点都不惊讶，为什么？因为那个谁，那个 Nokia 就设厂在那里，他就是跟着客户走，所以台湾基本上 B to B 是很容易跟着客户走的。你大厂在哪里，我去设厂。可是你要到 B to C， 你要了解消费者的年龄层、性别偏好，那你的一些价位什么什么东西，这是一个很困难的哲学，而且要花大量的。”
钱下去行销通路品牌形象部件不是那么简单，而且 B2B 你要看那个你的大厂的位置，那个成本是不是很高，如果是比较高的成本，我们台商其实也很难应付得了。2019年、我们首次提出最近的这个有意愿去，实际上在那之前的一年我们已经很多次去各地考察，特别是去 Arizona 考察。对啊，如果你到那个大厂，所以现在就说比如说我们台积电到美国设厂，那台积电会带了一些小朋友去，比如说他的卫星厂，比如说什么一些零组件的土建的工程。但是听说这个台积电当设厂都没问题，因为他资金那么雄厚，可是如果这些卫星厂去那边投资，当然他可以接到他的订单，但是去的投资如果实力不够雄厚的，我可能劳工的安全环保的水准还有一些 pension 可能投资的层面高。所以现在有人在呼吁说台湾应该政府要慢慢的协助厂商怎么样去美国，除了跟美国接轨，还有接轨美国的资本市场。为什么？你如果说企业或是我们可以合作做一个 ETF 之类的，可以在美国投资，那用美国人的钱投资美国啊，如果用台湾的钱去投资美国就很辛苦。像这个台积电哈、联电这里有做 ADR， 什么 dualistic 就是双重挂牌或什么东西的，这个是台湾下一阶段要做的事。因为全世界我们的产业政策工具都早期都用租税补助，那现在全世界开始在玩 money game，用创投、用私募基金、用主权基金、用这种诟病的方式啊，这个金融的工具就变得越来越重要。俄罗斯其实因为物价通膨很严重，所以它已经连续升息四五次了。然后我看他们很大的经济来源其实就是石油，所以在跟 OPEC 之间，只是那 OPEC Plus 他们已经谈成了从八月开始就是增产40万桶这样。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其实油价跟那个物价的联动很深。那像我看美国也很喜欢就是对于中东国家拿石油这个东西来进行很多的谈判。The fact of the matter is, it is Iran that has decisions to make, fundamental decisions to make about whether it too, wants to return to compliance. And there is no amount of deflection that can change that basic fact.The ball remains in Iran's court, and we will see if they are prepared to make the decisions necessary to come back into compliance. We are committed to diplomacy, but this process cannot go on indefinitely. 应该是说美国他现在打算就是对伊朗向中国出售这个石油实施更严格的这个制裁，就是他们其实是希望逼那个伊朗能够坐上谈判桌来谈核的议题嘛。那现在就是美国为什么伊朗哈去跟这个大陆要跟这个伊朗买石油，其实它有两个考量，一个是经济的考量哈，因为还是便宜嘛，就是很大很多折嘛。然后第二个是大陆也希望有一些多方的来源哈，就多种能源跟多方来源的估计。第二个是战略性的考量，因为跟伊朗示好哈，跟伊朗这个拉好关系，加上呢也等于是在对抗美国，因为他说美国的长臂司法片面管制的长臂司法管辖权。其实你看我有一次去伊朗讲学，然后讲学以后后来不得了，我才知道说你要签证还要到美国。虽然我们不是可以上网就是可以申请的 visa 吗？现在就有去过伊朗的有家住的不行，我还要到 AIT 去办，因为你知道任何涉及，而且我是讲学，我提供所有的证明，还是没办法。就是我去伊朗讲学一个礼拜，然后我告诉你我的终点费是什么，我都把所有的证据说还不行，然后还要去 AIT 面试，弄了，然后到那个海关的时候，还有人特别来关切你去过伊朗。所以你看对一个平民，你的管制，所以你看很多国家其实很怕美国，你只要跟伊朗交易的话你完蛋了，你很多的银行很多的信用的管教。所以大陆其实也是在就是对这个说司法的这种长臂的司法都片面管制，其实也都是抗议了哈。但是美国一定会去制裁这些从大陆进口从这个伊朗进口原油的中国石油公司，但是大企业一定很怕，大型的石油公司，因为只要你去制裁，你很多银行的存款会被冻结，
你很多的一些资金往来什么什么东西的都会和你的关系企业什么什么你的人脉经脉的一些流动，所以将来恐怕只有少数的小型的公司，不受可能没有那么国际化的公司敢这么去做了哈，或是在政府支持之下去做这东西。所以美国目的就是要逼伊朗走上谈判桌，因为如果你经济我管制你经济，你经济不好你就要求我，等到你经济好了你都可以卖原油的，那你可能就不要跟我谈判。第二个是谈判的时候你可能采取很强烈的立场，所以呢美国一定会去做一些相关的一些制裁的动作。但会不会影响到油价倒是第一个是现在 OPEC 本身也有一些谈判的一些问题，包括这个因为苏联加入以后，包括俄罗斯加入以后，正阿联酋这些东西就是也开始有一些不信任的一些机制。所以现在就是说油价会不会涨，还考虑到整个世界经济的情况。第一个就是说，如果第一个情境就是说，如果全世界经济复苏不如预期，那 OPEC 又达成协议，所以这个时候就会油价就会下来。但是如果世界经济虽然说 data 影响，然后这个 OPEC 谈判又减产或什么之类的，那整个油价就会跟着上来。所以这里面就是说还要看市场的供需多少，它这个那个大陆去买伊朗油多少会影响到油价的一些行情。但是真正的长期走势要看全世界经济复苏跟 OPEC 本身协议的一些进展情况，才会决定说这个未来油价的走势。因为我看《华尔街日报》它透露了这样讯息，感觉是它就是美方他会认为说，你中国这些公司跟伊朗买油，你等于就是提供它这个所谓核资金的来源。可是美国跟中国其实我觉得他们在互相竞争的当中，他们也不想要真正撕破脸，所以他现在就是有点像是释放这个讯息，可是还没有要这样做。项庄舞剑，意在沛公，就希望你要来走上谈判桌。Yeah, whether it's India and Pakistan, obviously, two from South Asia, or in the Middle East area where we've got Iran, Israel, and Egypt, there are connections between some of these that.You know, final solutions probably involve a coordinated action. 我到经济上面我才可以放你一马或什么之类的啊。伊朗最近其实在美国尽管伊朗的经济真的变得很差，去的时候看起来还好，但是相对来说就是比较就是没有像以前，因为伊朗以前是很强的国家，你知道我们在1980年代我们念书的时候，我们台湾是美国的第二大留学生的来源，就第一大就是伊朗在美国留学生多到不得了。美国伊朗以前巴勒维是亲美的政权，后来变成神学士，整个开始紧缩。所以伊朗以前是大国哎、欸。所以老师是哪一年去的？我好像2-3年前去的、所以那个时候伊朗的状况还 OK 就对。伊朗没有，就是伊朗但就会影响经济，就会因为你经济上会被制裁，你当然就没办法出口，你的经济就会受影响，所以只能维持一个小康的社会，但是进展会有限，老百姓的所得整个水准就没办法跟世界接轨了。啊，你的技术没办法进来，资金没办法进来，外资没办法进来，你的发展就会受限嘛。所以跟看起来还好，但是跟这些跟其他国家进步得很快的国家来说，就跟台湾啊这个日本韩国这些东西就有一点差距了。所以老师在那里会感受到反美吗？不会耶，因为他们其实因为政治上老百姓其实是喜欢看美国电影、然后看美国电影要喜欢美国的东西，因为他们长期也是就是跟我们台湾一样长期跟美国交流，但是后来因为换了政权开始走向这个神学式政权，开始保守反美，但是官方反美，军方反美。ما حتما به دنبال رفع تحریم های ظالمانه خواهیم بود، اما حتما سفره مردم را و اقتصاد را شرطی نخواهیم کرد. گره به اراده بیگانگان نخواهیم زد. 可是老百姓其实还是看美国，还是有很多美国海报，看美国电影还是有，所以就说可能会有一点反美情绪，可是没有想象中那么严重。因为老师才去这么一个礼拜，对对对，然后你要再进美国就这么困难，那变成是台商不是就其实对啊？如果说你真的被涉及到，就是说你只要跟伊朗有贸易，你可能都被制
你可能在美国银行企业会被存款可能会被冻结，资金可能会被冻结，那就是影响很大的。所以很多大企业其实不敢冒这种危险，因为美国毕竟在金融还是影响很大啊。各国在美国有投资设分行、有银行账户，这都是很常见啊。如果说你知道一旦被制裁，那你就麻烦，你的企业就很像很多台商，就跟涉及有一两个台商涉及跟伊朗贸易，后来就被整个冻结，后来就公司就变成，就变得比较糟糕这样子。所以中国大陆如果跟伊朗的那个商业有一些往来的公司，在美国也会是一样的状况。对啊，可能也会啊，也会面临到就是我就是因为现在什么叫这个美国这个叫科技战，就是最后就是一开始美国就跟你讲说，你知道科技有20%的成分，20%的成分是从美国来的，就设立管制，后来到10%，后来到你只要任何有人才、资金、制裁权是美国，设备是美国的，我就算你说我美国说的就算了。所以现在变成是未来台商在美中当中其实有一点尴尬。现在台湾其实是好事是在哪里？我们是左右逢源，但是就是说我们也可以做到，甚至也可以做美国，所以韩国、日本都很羡慕，因为韩国其实是慢慢的开始比较跟大陆有点疏远一点，日本本来就完全是亲美的，所以他们就会企业的态度就会比较受到政府影响啊。台湾反正我们就是政经分离，好，但是我们就怕说，将来如果再严谨一点，这到时候就是我们现在左右逢源，会不会左右为难？因为我们现在今年，去年跟今年的经济依存度其实是变高的，对啊，所以让大家是有一点警觉的。今年是因为我们就刚刚讲的，就说因为台湾并没有，就是虽然说我们是在扩大海外的生产，但并没有放弃大陆的生产跟制造跟这个市场。好，然后再来就是因为美中科技战造成抢单转单的效果，特别是因为这个，因为很多是像比如说你看去年香港进口减少10%，就对台湾的进口增加20%，其实很多是科技的转到香港到大陆市场，所以就是因为抢单转单的很多效应开始发酵，所以让台湾的出口你看太可怕了，我们今年成长，我们估计今年成长出口成长15%，我们今年上半年的成长率多少你知道吗？我们第一季的出口，我们第一季的整个整体经济成长是8.92%，第二季还有7.47%，今年上半年是8.19%的经济成长率，所以你看今年会不会超5？下半年就不要太差，所以就算有疫情的结果，你看消费有影响，但是整个出口投资把它带到这个东西，但是就怕因为很多的抢单转单的效果或是一些远距工作医疗效果，就是说我今天买了很多耐久材，我会不会再买？短期内不会再买，会不会是有点提早购买？那后面就会受到一些影响，所以现在有人在担心说我们的电子产品就说提早出货，那会不会后来第一个是机器比较高，第二个是后来大家已经慢慢该买的都买了，好，就会比较就是先把货囤起来了。对对对，而且很多耐久材，你买了一个电脑笔电，你可能3年不会换嘛。而且后来美中战如果像科技战越来越这么严格的情况之下，我们可能会有很多也都不能够出口到大陆，那必然是到时候也会不断的往下降。但是他不能，我们不能说到，可是透过东南亚或什么国家，其实台湾海外布局就这个道理，就是说，比如说有疫情，我们比如说大陆有疫情，我们就从东南亚出货；现在是东南亚有疫情，我们就从大陆出货，或者什么到印度出货。不过现在看起来每地方都有疫情。然后第二个就是，如果有管制的话，就透过一些，比如说你可以透过一些第三地，比如说东欧国家或什么东西，但是都是增加很多，我觉得美中科技战增加了很多的一些交易成本，也会使之间的贸易量减少。好，但是这个看起来就是大国博弈，就跟这个希腊跟这个斯巴达哈跟雅典的竞争，没有10年20年恐怕都不会解决。这个就是一个，因为美国的三大红线嘛，军事、科技跟货币嘛，啊，这个东西就是，这都是美国的这个赖以维系全球。如果说美国没有军事，那美国就变成二流国家；美国没有科技，那就变成二流国家；美国还没有铸币权，
货币没有这边，美国也是变二流国家，所以他这个东西一定要维护他的这个东西，才有办法去号令天下。大家好，我是中天全球政经周报的小林。那今天要特别提醒大家一个消息，就是每周日晚间六点，那知名经济学家马凯教授来上我们的节目，为大家解析全世界的总体经济趋势。但是也因为他非常受到大家的欢迎，没想到有人呢就盗用马凯教授的照片，在 LINE 的里头开了名叫做马凯线上课堂家这样子的社群，那里头呢竟然在分析台股的一些个股的走势。那这个消息马凯教授知道之后呢是相当的讶异，他也特别要跟大家说，他绝对没有在 LINE 脸书还有 YouTube 里头有任何的频道跟任何的社群，那请大家不要受骗上当。那马凯教授在8月16号下午的一点多也正式到台北市内湖分局报案了，那请大家特别注意，也请这位冒用者立刻停止涉及违法的行为。那在这边，小林也特别谢谢各位观众长期的支持，我们会继续请马凯教授来为大家解析，也会有更多知名的经济学者来为大家做解答。如果大家有任何想要问他们的，也欢迎在中天全球政经周报下面留言，我们都会仔细的观看，然后并且做出回答哦。台湾如果不拿印度这个一二月的这个情况作为一个引荐的话，我觉得台湾真的需要担心，因为现在芯片这么短缺，而他的工资也可能不是很高，甚至更低，市场也许还够大，也许他就到那边去了。不过我个人是倾向于就是从今年到明年发生通膨的压力是不断在增大。知名经济学家马凯教授在中天，美国十年期公债它的殖利率上升的时候，最先倒霉的就是一些科技股，美国的印太战略其实它越来越明显告诉你，我就是要取代一带一路，风险高的就尽量不要碰它，比如说房市风险很高，股市风险很高，你尽量不要碰它。他们说这次牺牲的这个立场看起来有很明显的这个拜登的这个色彩。掌握全球脉动，世界总体经济趋势，国际区域情势变化。我是马凯，我在全球政经周报。